响指身后，钢铁侠永远离开了我们，但他的精神永存。现实世界，他亲自监制了这部剧，用另一种方式爱我们3000遍。我是瓜皮儿，本期为大家带来鹿角男孩。美国发生了名为大崩溃的浩劫，名为 H5G9 的病毒来袭，一时间人心惶惶，变故也是在此时发生的。这个过程中出生的孩子无一例外都是半人半兽的混种人，没有人知道病毒和混种人是谁先出现的。政府规定每个混种人都该接受检查，严防加剧病毒感染。生下混种人的家庭自然知道检查的意思，肯答应才怪呢。鹿角男孩盖斯的故事也是从这一刻开始的。出生后不久，父亲眼镜叔就带着他躲到了黄石国家公园，拉起铁丝网过着与世隔绝的日子。他教会盖斯各种生存的技能和知识，既能避免他们被外界发现。多年来，他们过着无忧无虑的日子。7岁生日那天，盖斯发现了一头母鹿，眼神一对视，他就像是我妈呀。于是他追问父亲，外面的世界是什么样的？父亲有些难以回答，只能将大崩溃的事件说了出来。外面的人类很憎恨混种人，所以千万不能离开铁丝网。他希望儿子这一生能过得充实平安就已经足够。至于那头母鹿，它不是你妈，它在大崩溃那年就死了。早上，盖斯顺着母鹿的足迹来到了被暴雨刮破的铁丝网前。这是他第一次看到铁丝网外面的世界，绿油油的，很美呀。这时他听到身后传来的动静，还没反应过来呢，父亲就一把抱起他往回跑。他斥责儿子不听话，儿子还是太小，理解不了外面多么危险。父子俩赌气时，眼镜叔听到外面传来了呼喊声，他抄起枪走出去一看，是一个自称在找同伴的男人。男人告诉他，现在外面疫情稍有缓和，但依旧一团糟。说话间，他也套出了一些眼镜叔的信息。眼镜叔一不留神，对方就消失得无影无踪，还留下了彩带作为记号。他顿感不妙啊，回到小屋后，他让盖斯藏起来，自己出去查看。他叮嘱儿子，没有听到自己叫他，绝不要出来。盖斯毕竟还是孩子，听到动静后还是忍不住跳了出来。来者是那头母鹿，还没有来得及进一步沟通，外面一阵喊叫声传来，母鹿受到惊吓，跳窗逃跑了。盖斯走出去一看，父亲伤痕累累地回来了，他没说几句就栽倒在地。盖斯担心地守了他一夜，醒来后父亲强打精神，他想要盖斯做早餐给他们吃。可当盖斯取来鸭蛋时，父亲已经咽气儿。那天起，盖斯成了孤儿。10岁时，他已经可以独立生活。 Rabbit, you're on garden duty. Goat, you need to keep the birds off the pea. And remember, do not cross the fence. Yes. You would weasel thing. Don't go.这一天，他在小木屋的天花板上发现了父亲留下的画，顺着方向找过去，他挖出了父亲埋的箱子。箱子里有一张女人波蒂的照片，还有标注的地名科罗拉多。他认为波蒂就是他的母亲。看过地图后，盖斯兴冲冲收拾东西，准备出去寻母。正当他在铁丝网前发愁时，2个埋伏已久的偷猎者抓住了他。盖斯这种体型的混种人能给他们带来不少财富。就在盖斯命悬一线时，一个黑胖叔出现，抬手几枪放倒了他们。盖斯逃回木屋后躲了起来，可还是被黑胖叔找到。他牢记父亲的叮嘱，对黑胖叔表现得很抗拒。黑胖叔并未计较，他帮盖斯盖好了屋前的水管，然后告诉他，我虽然不是好人，但有底线，真正的偷猎者从不失手，你要是想去外面，用不了1天就会人头落地。他走后，盖斯开始想，或许父亲以前的话错了呢，外面的世界也许并不都是坏人。打定主意后，他翻过铁丝网，在外面的世界飞奔起来。
悬崖上，他叫住了下面的黑胖叔，请求带自己一起走。灾变爆发前，艾米的生活就如同囚笼，病毒来了之后，囚笼就变得更小了。他被困在办公室里，过着度秒如年的日子，直到他走出去，看到外面荒芜的世界和奔向自由的象群后，他认为自己也应该像他们一样奔向自由，让自己心灵自由的地方就在动物园。山林里，黑胖叔并不想带盖斯去科罗拉多找波蒂，他告诉盖斯，那儿被炸得平平整整的，不会有活人了。盖斯说，你这个笑话很不好笑，坚决要跟着他。眼见黑胖叔执意要赶走自己，盖斯就趁着他睡着时吃光了他的存粮，这样他就只能吃自己带的粮食了。黑胖叔正要发作时，盖斯指了指不远处的游客中心，那里或许会有补给。保险起见，盖斯进去探路找补给，他则在外面掩护。盖斯进去没多久，就被乔治一家人的机关吊在了半空。很快5个人就聚在一起吃起了饭。餐桌上，盖斯掏出母亲的照片，问起她的下落，自然又是一无所获呀。饭后，盖斯和罗士迪玩了起来，同龄人之间很容易找到话题。乔治认出了黑胖叔的身份，前橄榄球队员汤米。汤米说，那已经是过去了，我想忘记他。闲聊过后，他说等休息一晚后他们再走，我们都不想惹麻烦，所以今晚就好好相处吧。窗外隐约响起了雷声，暴风雨就要来了。另一边，暴风雨已向千里之外的辛格袭来，他的妻子拉尼需要的药物快用完了，他只得骑马去取。医疗中心内，他见到了配药的女医生格拉迪斯，他告诉辛格自己命不久矣，接下来的配药得他独立完成。他希望辛格同时接手自己生前的研究，虽然并不光彩，他曾以为找到病毒的解药是使命，但现在看来是走错方向了。回到家，辛格面如土色，他将格拉迪斯时日无多的事情告诉了拉尼，还有手里这本他给自己的研究日记。他的作为违背了他们所有的信仰，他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翻开日记一看，拉尼的表情也变得沉重，甚至快哭了。汤米收拾罐头时，贝弗利找到他摊了牌，他知道他和那群人是一伙的，他想知道汤米的真实目的。汤米不耐烦地说，我和那群人早已分道扬镳，现在我只想活下去。盖斯那孩子，你们收养他吧，他在外面待着太危险了，你和他母亲气质挺像，应该很快就会习惯。这件事儿你同样没有选择的权利。贝弗利不知怎么跟盖斯开口，只能先哄他和儿子睡下，明早再 talk。 有心事的盖斯睡不安稳，他爬起来看到了乔治夫妻的婚纱照，同时也发现了准备偷偷离开的汤米，还以为他也失眠。说到这里，窗外就来了一群不速之客，他们顿感不妙啊。汤米悄悄放下了枪，盖斯则躲到了旁边。为首的人称，他们只要交出盖斯就能平安无事。经过一番有惊无险的搏斗，汤米杀光了这群人，这也意味着这里不再安全了。天亮后，乔治一家将他们送上缆车离开。车上，盖斯很懂事地说，下车后我们各走各的路吧。汤米缓和语气说，等送你到下一个镇子我再离开。殊不知远处正有几双眼睛在盯着他们，而打算在动物园安度余生的艾米也迎来了意外之喜。一个篮子送到了大门前，里面是一个长着猪鼻的女婴。两人一路走到了晚上，汤米带着盖斯来到了自己藏东西的地方，等休息一晚后明天再出发。明天是火车日，同时也是万圣节，最适合去集市搭车。盖斯从噩梦中醒来，汤米已经做好了准备，他需要盖斯做点伪装，方便混在人群中。与此同时，辛格也正式接替了格拉迪斯的工作，他很开心能重回岗位，帮助病人战胜病魔。唯独拉尼是让自己手足无措的唯一一个 H5G9 病毒感染者。他在他身上试过了格拉迪斯那本日记中所有的办法，都以失败告终。剩下的一个办法是他无论如何也不能接受的，为了救人要杀一群混种孩子做实验，这太反人类了。拉尼劝说丈夫，她有信心，她一定能够找到人道方法解决问题。今天是幸存者日，汉斯恩邀请他们参加派对。辛格本不想去，但拗不过妻子，还是答应一起前去。毕竟之前有人拒绝，结果家都被烧成了毛坯房了。约定好撤退暗号后，夫妻俩走进了汉森的家。玩猜谜游戏时，辛格注意到拉尼有发作的迹象，他说出暗号想要撤退，拉尼告诉他，我能控制住的。酒过三巡，
汉森发表了一番感慨，原本他想单身一辈子，结果缘分妙不可言，相爱还没3年，疫情就爆发了。说完，眼尖的邻居守望主任南希就察觉到他的小指在发抖，这是病毒感染的征兆。顿时所有人都如临大敌般捂住了口鼻，辛格忐忑地为他验血后，得到了一个悲哀的结果：汉森感染了。得，那没什么好说的了。一群人全部离开了屋子，亲眼目睹着汉森连人带屋就地火化。望着熊熊大火，他们一起唱起了友谊地久天长啊，朋友啊，愿你的灵魂在天堂得到安息，阿门。火车站前，汤米反复叮嘱盖斯几条注意事项。买完票后，他又想在旁边的黑市买些药，但东西已经售罄。盖斯终归按捺不住好奇，在周围逛了起来，不知不觉就迷了路。旁边几个孩子在玩打倒混种人的游戏，让他觉得刺耳。险些暴露身份时，身后的女孩熊女安抚了他，并答应帮他找路。汤米在这时找到了他。上车前，盖斯的几句话让他决定铤而走险。出色的嗅觉让盖斯闻到了旁边军方护送的箱子里有汤米需要的药。打倒2个士兵抢到药后，汤米赶在发车前送盖斯上了车。祸不单行啊，被打倒的士兵追了上来，将他们拖下了车。路上，熊女带人救下了他们。之前也是他带人监视着盖斯2人的缆车，一路到了这里。某军方基地内，下属向艾伯特将军报告发现了他的踪迹。艾伯特下令说，让我们的人开始收拾东西吧。说完，他就盯着墙壁上那张为混种人提供避难所的广告。森林里，熊女救下盖斯后，再次安抚了他的情绪。我会还你自由的，至于旁边那个黑胖叔，毙了吧。盖斯扑到汤米身上，死死护住了他。熊女只得改变计划，他下令进行 D 计划，从河边撤退。晚上，他们回到了基地。熊女对盖斯说，自己的父母被最后的男人杀害，因为他们没有人保护。现在自己一手创建了这个动物军团，为的就是不惜一切代价，永远保护盖斯这样的混种人不受伤害。他将盖斯介绍给了同伴，他们都对他非常热情。What are these? They're sour gummies. Why do you have shiny boxes? Never seen a computer. You want to see what's inside the shiny box? I get to be you. Why would you want that? My friend Rusty said that most people hate kids like me. Most people are dumb. 接着，他纠正了盖斯听来的几个错误观点。病毒的出现不是混种人的错，有其他原因。地球的水本来不是蓝色，是人类肆意排放才有了今天。而混种人出现后，地球的环境正在逐渐变好。看着在泡沫车上玩得很开心的盖斯，他不由得想起，那也曾是自己的童年。搭档狐女不明白为什么不杀了汤米，他很强壮，恐怕关不了多久。他不耐烦地说，再强壮的人我们也关过，这里我才是老大。和盖斯闲聊时，他知道了他和汤米走在一起的前因后果。他发现盖斯和自己算是同病相怜，都是家人遇害后自己一个人在世上活着。犹豫再三后，他说出了真相，汤米是最后的男人组织成员，和追捕盖斯杀害他父母的是同一伙人。这个组织专门以猎杀混种人为乐。为保险起见，他建议盖斯不要再跟着汤米了。盖斯听完后愣了几秒后提出，我要去见他。天亮后，辛格从睡梦中惊醒，然后就强打精神准备上班。拉尼知道他是在纠结要不要用那个方法救自己，那意味着要杀掉一个活生生的混种小孩，她不希望丈夫抛弃那条道德底线。来到诊所后，辛格翻开了日记，翻看起了那个方法。上面记载，活体混种人松果体的独特分泌物混合混种人的骨髓干细胞后，就会形成当前抗病毒疗法的秘制酱料。旁边的箱子里就装着一些。辛格拿起一管冲空中来了一发。回到家，南希正和拉尼在闲聊。汉森出事后，南希想要社区的居民每周都做一次检验，毕竟上次的病毒来袭差点要了所有人的命。辛格以资源有限为由拒绝了，他的说辞引起了南希的怀疑。他早就看出他们2口子不对劲了，叫嚣着要带人来烧死他们。拉扯间，受惊的马一脚踹死了南希。无奈下，夫妻俩只能先将尸体拖进屋内处理。面对熊女的质问，汤米并没有隐瞒，自己确实曾加入过最后的男人，但那已经是过去式了。当年疫情爆发时，想活下去就必须得站队，不然就是被杀的命运。这件事情太复杂，他觉得盖斯长大后就会明白。熊女斥责他，为了生存，你杀了多少无辜的生命。他刚下令处死汤米，盖斯就反对说，他和那些人不一样，他一路保护我到这里，从没有想过要害我。一番话下来，熊女心软，当众宣布不会处死汤米，这让早就对此心存芥蒂的狐女非常不满。她当众违抗熊女的命令，下令放出猛虎咬死汤米。盖斯挡在了汤米面前，让狂躁的猛虎乖乖的安静下来。
狐女气得撕破了脸皮，当众发话，谁站到熊女那头，谁就是敌人。一时间场面非常混乱。汤米趁机挣脱了束缚，拉上盖斯一起离开。看着他们离去的背影，熊女将手中的面具扔到了地上。我是瓜皮儿，下期见。